以前的武侠剧 VS 现在的武侠剧，以前的飞行。现在的飞行。以前的名字，为请教阁下高姓大名。在下乔峰。在下华山令狐冲。在下杨过。在下完颜康。在下飞天蝙蝠柯镇恶。在下姑苏慕容复。在下段誉。我是侯同海，人称三头鹫。老衲法号一灯。小僧法号虚竹，杂伦冥王鸠摩智，明教教主张无忌，当张三丰。现在的名字，来者何人？锦衣卫经理陆毅，凌虚阁纳兰月。我乃广平王李处。我是子轩。在下药师公公上许轩。在下林静，南阳人士。六尾李四星，狄仁杰。以前的反派，现在的反派。满天苦苦谁是英雄，一山河只能踏破，两铁马会成河，先去找命。花落尽一群废物，何用。也曾经指点山河，小妹万千路曲折，君临天下又如何。以前的生离死别。现在的生离死别。穿越往昔，连连一错觉，眼睛以前的打斗。现在的打斗。